公元前259年正月的一天，在赵国的都城邯郸，一个后来让战国群雄感到畏惧的男婴咕咕坠地，他就是后来一统天下的秦始皇。秦始皇又叫嬴政，称祖龙，他13岁登基，22岁亲政，8年积攒，10年征战，终于一统天下。他开创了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大一统的王朝——大秦帝国。有人说他是暴君，可他在位的37年里，却从未枉杀一位将军大臣。说他苛政猛于虎，他却允许犯人农忙时放假40天，还制定了世界上最早保护人犯权利的法律。说他坑儒，其实呢只是400多个行骗在先的江湖术士。都说陈胜吴广是因为迟到不能活命，所以才揭竿而起。然而根据湖北出土的睡虎地秦简记载，秦国当时的法律，如果服徭役的人迟到了，只是罚款而已。他统一了6国，结束了持续100年的战争，给天下带来了安宁。他废分封，行郡县，书同文，车同轨，统一度量衡，兴修水利，造福万民，万里长城护佑华夏。他南征百越，北击匈奴，他推进以法治国。但由于和儒家提倡的以德治天下的思想相悖，所以秦始皇在儒生的眼中就成了逆天而行。这争议和质疑从未远离，而秦始皇嬴政本人的经历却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离奇。秦王嬴政的父亲是秦国并不受宠的公子异人，异人早年就被送到赵国邯郸做了人质。当时秦赵2国关系恶化不时发生战争，异人在赵国是备受冷遇。他缺少出行的车马和日用的财物，生活困窘，十分失意。然而不久，一个关键人物出场了，他就是富商吕不韦。当吕不韦途经赵国邯郸时，他立马就看到了异人，也就是秦始皇他爹身上那秦国纯正的王室血脉。凭着商人的敏锐嗅觉，吕不韦意识到这是一笔值得投资的大买卖。于是吕不韦就做了异人的天使投资人，他不仅给钱，还把自己的姬妾赵姬也献给了当时正穷困潦倒的异人，成了异人的老婆。这到了公元前259年的正月，赵姬为异人就生下了儿子嬴政，也就是后来的秦始皇。公元前257年，在嬴政2岁的时候，他爹异人在商人吕不韦的帮助下就逃回了秦国。回到秦国的异人又继续在吕不韦的资助下认了华阳夫人做干妈，后来还被立为了秦国的太子。话说就在异人和吕不韦撒丫子逃回秦国的时候，小嬴政和赵姬他们娘俩却被留在了赵国。要知道